下，现在都准备的还好吗？这一张是我们全家人去拍，然后独照。那时候他想出道去做，想要去唱歌，很喜欢唱歌这样。然后我们大家挑，我们挑了，也是我决定，我说这一张就这一张，就是跟我们全家一起拍的照。然后这是他那时候才想出道的那个先拍出来的。那种心情，他很高兴，看起来又很恐怖，所以我就挑了这张。这照片挑大概花多久时间拍？其实很快，我们还没有回去之前，我就在手机上就这样挑，因为里头都有他太多的照片了。那这一张出来了，我跟亚平讲说这张好，然后大家都认。好，就用这一张。那大概是他几岁的时候的？那时候大概20，他还没有结婚，大概22岁左右。那可以跟我们谈谈那个奇奇布的伊恩的影片吗？他其实，现在先不要讲好不好？今天先不要讲好不好？好，谢谢啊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大哥，谢谢大哥。